穿哪家？你要我在脑海里想象你穿这件衣服的画面，抱歉，这种事情我并不擅长。换上给我看。这怎么样？不行。这个呢？还是不行。还没绑好吗？还没，我塞不进去啊。我自己来吧。它不会掉进去吗？会。所以你吃饭的时候，别乱晃脑袋。哦。这么说，博总没有女朋友？这个我不清楚哎。既然他没让你给任何女人买过花、订过餐厅、买过礼物，那应该没有女朋友吧？没想到你对他还挺感兴趣的，啊？好啊，不怕死就上，我支持你。哎呦，他不会还是处男吧？无聊。你怎么知道他是处男？你又没试过。这还用试吗？这种男人多少都有点不正常，浑身上下散发着那种禁欲的气息，用他那挑剔的言行掩饰他暴躁的内心。哎，你们俩都是女人，你们说我说的对不对？挺有道理。屁道理。干杯！喝酒不带我是吧？主菜来了，来往里传。这么大的螃蟹啊！哎呀，那是。慢点。哎呀，快吃吧。来，简阳，来。裴子啊，我这有点热，你那离空调近，咱俩换一下呗。哎呀，你快吃吧，把嘴蘸上，别给我添乱。快吃，来，来这个好，这个好，吃。谢谢。你怎么了？啊，哟，脸红了。没有。没有，你们看是不是脸红了？可能有点热。哦。有。你拍我干嘛呀？这是我的自由啊！你给我删了。很久没看见女孩子脸红了啊！你看，留个纪念。我去趟洗手间。嗯。
我觉得裴泽的嫌疑最大。我现在要看一下他们家有没有毒品的痕迹。景阳，你别乱来。我们现在手里没有实证，如果能发现裴泽吸毒的证据，那就好办多了。你放心吧。景阳，你千万别逞强。薄金言，什么事？案子结束以后，我要求把他手机里的照片弄出来。嗯。柜子第一排有一些药，但看起来都是像正常的处方药。只有2个液体药瓶，是空的，跟黄婉薇扔到的长得一样。有很多装药水的小瓶子的规格都是一样的，空瓶子没有意义，你别拿。好的。马桶水箱里有东西，看上去像是一个塑料防水包。正常的塑料防水包谁会放到这里？野瑶，景阳，你出去之后，马上找机会离开，后面的事情我们会处理。有种说法，一个人的卫生间最能代表他内心的风格。怎么？你在窥探我的内心？我肚子不太舒服。金瑶，我有点事儿，我先走了啊。我跟老周顺路，我也先走了，拜拜。再见。拜拜。哎，时间不早了，我也先走了。哎，你着急干嘛？我这路偏不好打车，一会儿我开车送你。不用了，我自己回去。哎呀，大小姐，也听我的吧。鸡蛋，的，把碗洗了，喝多了还让我洗碗，放着会臭啊。快，就这么好使吗？哎，我来吧。大小姐，来我们家一趟，还没参观过吧？来，我带你参观参观。来呀、来，我的书房，这里放着我的爱好还有收藏，随便看看。你写毛笔字啊？啊、偶尔写写，但我写的不好。我们也走了，明天见。拜拜。我也先回去了。好啊，你在客厅等我，我拿车钥匙。裴泽，是停电了吗？真是不巧，停电了，我的钥匙也找不到了。他关了电闸，尽管起便。
那我先自己打车回去了。等等，我有话要跟你说呢。你的胆子可真够大的，你知道吗？你跟你的前任王满威年纪很像，但是性格完全不同。你怎么突然提她了？她是你的前女友吗？不是，我只是觉得你们很像。你站着别动，我这就过来了。简瑶，你平常看到的和你认为的那个人，其实并不是真正的我。是吗？那哪个才是真正的你啊？以后你慢慢会发现的。现在开始我们今天晚上的节目。你能不能先把蜡烛点起来？这样才有意思嘛。难道你没看出来？今天晚上一切都是我计划好的，目的就是为了把你留下来。你别过来！简瑶，简瑶，太不小心了，别动！哎呦，瞧瞧，你把我给绊倒了。你给我起来！我起不来，要不这样，亲我一下，我就起来。瞧瞧你啊，戒心真的太重了。我只是想给你个惊喜，还非得上刀山下火海啊！你的皮肤可真好。下雨了，你给我放开我！你的动作还是太慢了。你干的？麻醉针，1个小时之后就会醒了。今天是你生日啊？好像是的。连你自己生日都不知道啊？是个蠢女人。我平常都过阴历生日的。哦，所谓计划好的惊喜节目，原来是要给简瑶过生日，这下乌龙了。薄心眼里，你居然还给人麻晕了你！你怎么知道他没有动别的心思啊？水箱里没什么毒品，就一包现金。现金？普通人肯定不会把现金放在那种地方，有可能是毒资。接下来的可以交给李勋然了。没有证据，他什么都不会说的。你的意思是？我们走。简瑶，你留下。他醒来，我怎么跟他说啊？解决了。等他醒过来之后，你就跟他说，是你把他电晕的。
简瑶，别害怕，再见。我怎么了？拿电击棒电我！你有病吧？实在对不起，我先回家了。等等，你不能走。把蛋糕切了，在黑天鹅专门给你订的。你不切蛋糕，我肯定不会原谅你的。好。我先上去了，今天真的很抱歉。再见。你知道吗？你把我电坏了。仅仅说句道歉就完事儿了，没有别的表示。我明天请你吃饭。哎呀，我头晕呢，喘不上气儿来。没事吧？还好，还好。结发相思，知道吗？在我裴泽的眼里，女人最美的地方，就是一头黑发为君留。这个，就算是赔偿，行吗？别忘了，明天一起吃午饭。好的，明天见。明天见。什么圣人祝福？这是真的吗？婉薇不是自杀的，而是被谋杀的。谁会做出这样的事情呢？就算他不是自杀，跟咱们有什么关系？难不成咱们都是嫌疑犯？对，除了简瑶，我们都是嫌疑犯。引诱初入职场的女孩，让她们染上毒瘾，控制和蹂躏她们，毁掉她们的人生。裴泽，你的丰功伟业可真不少。警官，能不能别给我扣这么大的帽子？大家一块儿出去玩，无非是找个刺激，你说谁能控制得了谁呢？你以为你跑得掉吗？
王婉薇不是你的第一个受害者，也肯定不是唯一一个。我相信，等正式立案之后，一定不难找出另外一个愿意出来指证你的女人。好吧，那我就祝你们好运了。没有证据，他是不会承认的。慢慢问吧。这么多人，以你们的能力水平，应该能找到破绽的。薄教授的意思是，你们先忙，有事尽快打电话。先走了。他是这意思吗？3月22号晚上12点半以后，你在哪里？我一直在101房间，和谁在一起？沈一丹。你与裴泽所住的103号房间距离最近，如果有人来找过他，你应该看得见。我和薛青平时都很忙，所以不经常在一起。再说那天晚上窗帘是拉上的，外面发生什么事我们真的什么都看不到。你刚刚跟心爱的女人表白，她却没有正式答复你。回房之后，你应该不会心平气和的直接去睡觉吧？我确实准备1个小时后再给他打电话，但是那晚喝酒就太足，洗完澡坐在沙发上，不知道怎么回事就睡着了。你的意思是说，你很早就睡了？是啊，一觉睡到天亮。你知道，像我这种年纪的女人，最怕的就是熬夜。你什么也没有听见，也没有看见吗？当晚雨太大，跟我同屋的麦晨又醉了，我怕他吐，就一直照顾着他，真没注意外面。你和王婉薇同时入职，只是你很侥幸。如果你房间的窗帘真的全都拉上了，为什么薛青能看见103号房间没有开灯？103房间的灯一直关着，我根本看不见里面。103号房间没有开灯，可门廊的灯是亮的，你能看见。沈一丹，你有老婆，还有7岁的儿子，你真的想为一个杀人犯背上包庇的罪名吗？
见了什么？王婉薇进了裴泽的房间。什么时间？大概1点刚过。队长，死者丢掉的毒品药瓶上提取的指纹已经有对比结果了，就是裴泽。有人证，有物证，裴泽这个凶手肯定是跑不掉了。干什么？公司的技术部恢复了一些王婉薇电脑里的照片。哦，这应该是他刚入职的时候吧，看起来还挺开心的。谁想到，最后是这样的结局。找我干什么？饿了。你跟来干什么呀？出来透透气不行啊？到女孩子家透气，罗教授果然好想法。公主显然不在家，您给打个电话吧。你自己不会打？你俩不会是在冷战吧？你吃瘪了。行，我打。简瑶美女，在哪儿呢？哦，在学校拍毕业照呢。啊，哎，我们去接你好不好？所以他2天没见你了。嗯，也不给你打电话，也不理你。嗯，你约他吃饭，他全推了，还不搭理你，幼稚。喂，搞清楚谁幼稚好不好？简瑶的脾气好的天上有地下无，如果他要是生你气的话，肯定是你有什么地方做的不对。不要告诉我你连他为什么生气你都不知道。我当然知道。他在我面前就像是一张白纸。为什么呀？他不见我，是因为正在和我跟尹子琪之间做一个选择。原来是这样啊！很显然的，这个女人因为这件事情心理压力比较大，所以才跟我闹情绪。不过你也不能怪她，人家学了这么多年的专业，你让她一下全都抛弃了，做这种选择很困难。再说了，你那份工作又血腥又劳累，一般的女生很难接受的。我要是她的话，我也选尹子琪。部门随便我挑，还有比这更好的事情吗？你知不知道你现在应该怎么做？不知道怎么做？哄他。如果你不想失去这个助手的话，这2天咱们2个就把她像女神一样，什么事情都顺着。
女孩子是非常感性的，她一旦感动，就会选你了。哎呀，想起了美好的大学时光哎，你不是最讨厌搔首弄姿、扭动身体的女人？这哪算搔首弄姿啊？很自然。有空提高一下你的审美水平。你别去了，这车让你。为什么？你万一把人吓跑了怎么办？人现在不想见你。窗子摇起来。停！天哪，穿这身太帅，还可以吧？简单美女，想吃什么呀？听你安排。那我们去吃鱼吧。没有。谢谢。喂，周周。没有啊。你干什么呀？你没看出来吗？我在哄你。哄我？为了让我给你当你的助手吗？也不完全是这个原因。我认为我们两个应该和好。哎呦，这鱼剔的不错嘛，吃啊！是他心甘情愿要这么做的，就没人逼他，对吧？就算你吃了，也不代表跟他和好，更不代表你成为他的助手，对吧？你好像忘记你自己的立场了。我当然没有忘记，我一直以简瑶小姐马首是瞻。我马上去超市了，就不跟你一起了。一起？那我们也去超市。
不是说好我今天要哄你开心，所以啊，今天你就是女王啊，女王去哪里，我们就跟到哪里，对吧，金妍？我们要跟着。先生，这是我们新口味的饼干，要试吃一下吗？试吃的东西交给我就好了，来，跟我来。哎，女王，木糖醇。你怎么也跟着他瞎喊啊？没关系，我心甘情愿，不求回报。我要那个口味。遵命。喝好了。喝好了，我怕了你了。哎呀，能为女王服务啊，真是一种荣幸。不准再喊了。好的。女王还要不要吃点什么？不开玩笑，瑶瑶到底答没答应做你的正式助手？她答应了。真的？是她明明白白开口用人类的语言告诉你她答应了，还是你自己推测的？我推测的。既然呢？洗澡呢。想要过来喝杯酒。我喝这个。真乖呀。你喜欢金妍吧？你不用这么看着我，我是站在你那边的，我特别看好你们俩。你说什么呢？别装了。你别告诉他。哎呀，你别笑。你放心，我肯定不告诉他，因为这是男人应该主动的事儿。但是你想让禁言主动，有点困难。没必要，他又不喜欢我。不会吧？董事长昏迷那天，他还让我找男朋友呢。就因为这个，你觉得他心里没有你？当然了，他要喜欢我的话，他会让我找别人当男朋友。一般人呢，肯定不会，但他是薄禁言。虽然他的智商是有点高啊，但他的恋爱情商基本上就是0，又没有跟女生相处过，却偏偏极端的自大自恋。所以你想啊，他说你以后会找男朋友能算什么呀？就算你现在跟他说你明天要结婚，我估计他就是非常傲慢的跟你说一句恭喜，然后特别潇洒的给你签一个支票，啪给你做礼金。然后某天当你挽着另外一个男人的手出现在他面前的时候，他才突然之间反应过来，哎呀，怎么解药不是我的了？现在这样太好了，本来还以为这个家伙要孤独终老了，还好有你喜欢的。怎么可能？你以前不是说过，有不少女的喜欢他呢？怎样？我从来没有见过他这么在乎一个女孩子。他就是这样的人。他越优秀，
越引人注目，他就越迟钝，越自以为是。对了，还极度的孤傲不合群。所以啊，要做他的朋友，做他的情人，那都是老妈子的命。今年呢，他不懂感情，所以有时候我们可能要多走一步。想当年我多走了好几步，我才成为了他唯一的朋友。作为他唯一现在的挚友，我希望你再多给他一点点时间和机会。我不想他失去。什么联盟啊？你脸怎么那么红啊？我明天还要帮寝室同学搬宿舍，我先回去。我送你啊。你后面工作怎么打算呀？董事长说了，可以调我去任何我想去的地方。如果想换一个城市，去其他的分公司也可以。还说要给我加工资。哇塞，这么好，那看来你们董事长很看重你啊。什么看重啊？董事长充其量就是知道我。其实我很清楚，董事长就是在逗他的弟弟，跟他抢人罢了。他弟弟？哎，那这么说，博教授也想让你跟他一起工作？你的那位博教授？什么叫我的那位？不过，他的确向我提出要聘请我做他的正式助手。那你什么意思啊？我正在考虑。你考虑什么呀？当然跟着帅哥走了。哎，跟我你就不要口是心非了嘛。前2天我还看见你在看什么法律的书，你要当警察呀？跟博教授那么有魅力的人一起工作，你就没有一点激动吗？收拾屋子。Morning, Simon. 晚上好，苏仔。你们一定要这么体贴的去关注对方的时区吗？有人看见我吗？嗨。苏仔，现化石某案2号，他在国内的 DNA 比对没有任何结果，你那儿呢？ I got a match. Cheng Hao, 30 years old, Chinese origin, not married, no children. Once served in the ground force, then became an engineer. I believe you're familiar with that person. 什么意思？你认识他？他曾是现化石某案的幸存者，从他被绑架到最后获救，他被Tommy足足折磨了20天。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当时你协助 FBI 抓到了 Tommy 的时候，解救出来了27个被害者，他是其中一个。我不明白，如果是你把他救出来的话，他为什么要针对你？苏仔，你把江浩所有的资料都调出来，我要知道他回国之后所有的行动轨迹。Okay. 我不明白，跟踪 Simon 的变态狂是他救出来的受害者，这太没有道理了。Well, actually, most victims of dramatic accidents suffer from post-traumatic stress disorder. Many never totally recover, and some even turn into perpetrators, releasing their pain by reenacting their abuse on others or by attacking people who have something to do with their traumas. 这只是其中一种可能，但还有一种
更可怕的设想，那就是他从一开始就欺骗了所有人，包括我在内。你的意思是说，他从头到尾就不是受害者？在 FBI 捣毁了 Tommy 的魔窟的时候，他知道自己无法逃脱了，所以他伪装成了受害者。合理设想。但是他现在已经死了，我们可能永远都不知道哪种可能性才是对的，是创伤后的障碍，还是同谋？ What really matters is that his identity was proven, and his phone and attacking you, Simon, is proved as well. So, do we really want to close this case? 我希望这次的联合调查暂时先不要结束。 Agreed. If we delay in closing this case, you can remain as a member of the joint investigation, and we can continue to share information. 谢谢，拜拜。你们两个什么意思？你猜？我在这上了4年的大学，但还是觉得这里风景最好看，怎么看都看不腻。姐，哎，我表妹小冉今年大1，名副其实的校园新鲜人呐。看看他们，想到我们上学的那个时候，真的觉得那个时候好有意思。哎，留个电话号码吗？留个电话吧。真是窈窕淑女，君子好逑啊！哎，你还记得大1的时候，你感觉特别朦胧的那个师哥吗？要不是他第2年就出国了，没准你俩还真能成。哎，我突然发现你的那个博教授跟他好像是一个类型，修长、清俊，虽然第一感觉有点冷淡怪异，但实际上还是很体贴、很温暖的。干嘛啊？我可没有乱说，这可都是你形容他的原话。第1，没有朦胧；第2，没有类型；第3，他也不是我的国教授。哎，对，现在还不是。你和 Susan 都是专家，绝不会无缘无故的延长调查。怎么回事？我们都怀疑江浩并非是真正的鲜花诗人摩尔浩，他只是背后的一颗棋子。什么？你先别着急，现在事情还没有确定呢，先观察2个案子再说。如果背后真的有人的话，我想他肯定不会放弃对他来说这么有趣的游戏。那你会不会告诉简瑶？他心思重，如果没有什么新的迹象的话，我想不用让他担心。这么看着我干什么？我在想，你到底是性格变好了呢，还是只是对简瑶这么贴心？我说你怎么最近抽风的频率那么高啊？果然不是性格变好。那是我朋友专门送给我的手工油炸糖。做的不错，让他多做点。你少吃一点，马上吃晚饭了。有豆瓣鱼。你们今天聊了我什么？谁聊谁啊？你和你的朋友啊，聊了我什么？我们为什么要聊你？
你有一个习惯，每一次和朋友见面后，回来就忍不住的唠叨你们曾经聊了什么。但今天呢，却没有提及任何的相关话题，完全不符合你以前的行为模式。要么就是你们什么都没聊，但鉴于他是你大学最好的朋友，这点是不可能的。要么就是今天你们聊到了我，介于这一阵子啊，我是你的生活重心，这一点是非常有可能的。所以，你们到底聊了我什么？蒲敬言，你能不能不要那么自恋？吃饭。到底聊了我什么？吃饭。说嘛。吃饭。黄队，我们追查到了疑犯江浩入境后的行踪。他在本市租过一套公寓，地址在福山区的温子街。好，马上通知薄教授。是。上一件的案子效果很好，所以中美双方都愿意把这种合作给常态化。作为特别顾问，与连环杀人案有关的重大案件，以及其他我感兴趣的刑事案件，我都可以参与。在这种情况下，我必须要一个助手。尹自奇给你的工作条件虽然丰厚，可他并不是真的看重你，他根本不了解你的优点以及潜力。你喜欢查案，喜欢追寻真相，而我才会是你真正的导师。好的。这种机会可不是常常会有啊，你自己好好考虑考虑。刚说什么？谢谢你给我这么好的机会，以后请叫我钱警官。当你的助手，必须得跟得上你的步伐。我已经被为人民服务的警察队伍录取了。你现在可以理直气壮地告诉后座上那个人，我早就说过了，他肯定会答应的。瑶瑶，你怎么知道他跟我说过这句话？并不是只有他一个人会分析别人的行为模式。真是越来越了解他了。所以我说的没错。什么？你和你的好朋友那天确实是在聊我。认真开车。这些东西全部打包，把房间关闭吧，他不会再回到这了。是啊，人在红叶山庄都会烧成焦炭，肯定是回不来了。不用担心，这个房间对面没有大楼，
不会有人拍到这的。江浩已经死了，本来就不会有人再偷拍了。确实是这样吧？没有人在跟踪你了吧？是啊，没有人了。今天晚上搬上来和我一块住吧。你睡客房。我不搬。为什么不搬啊？做我的助手，难道不用24小时陪着我吗？我需要有自己的私人空间，你需要我的时候就随时叫我上来就好了。万一以后我有了男朋友，我们感情又很好，如果需要住在一起的话，我是肯定没有办法24小时都陪着你的。赛门失踪长达半年，获救时伤势严重，大量失血，体内已出现多个器官衰竭，同时失去意识。在重症病房抢救4天4夜后，终于脱离危险期。然而，正是靠他在被囚禁期间秘密向 FBI 提供情报，才抓住了臭名昭著的鲜花食人魔。同时，他挽救了与他一起被困地窖中27名无辜市民的生命。我要看看你身上的伤口。没有女人看过我的身体。我是你的助手，我可以看。别摸啊，痒。早知道会让你哭的话，我就
不给你看了。别看着我，你看书吧。好了，别哭了。喂，子宇。我走了。晚安。他哭了，我在安慰他。不许和他说。